朋友们好，今天是9月22号星期三，欢迎来到远见快评，我是唐晋远。昨天呢，全世界的媒体都在关注拜登和习近平在联大会议上的发言了，关注的焦点呢其实就一个。由于联合国的秘书长古特雷斯他在拜登和习近平发言之前呢，有发出一个警告，说美中若是陷入到了新冷战，那么将给世界带来危险与分裂。所以呢，大家也就都很关注了就任以来首次在联大发言的拜登，和现在已经是变身为超级宅男，已经是600多天不出门的习近平，他们究竟会如何来定义各自眼中的美中关系？那么尽管所有人都知道在联大这种非常重视展现一个领导人形象的这种场合，大家说话呢他都会比较克制，就说很少会出现我等吃瓜群众所期待的这种火星四溅的决斗场面。但是呢，在昨天拜登和习近平的讲话呢，他仍然还是有带出了隔空交火的味道。拜登的这次演讲呢，他有2大问题是需要回应的。第一个呢，就是他需要对联大秘书长古特雷斯他要求美中对话的这个呼吁来做出一个回应。这个呢，他等于是当着全世界领导人的面，要给美中关系来下一个非常正式的官方定义。这个将体现出来他是如何看待对手。那么另外一个呢，就是他需要向盟国去阐述自己的立场，表明他所领导的美国呢，仍然是重视多边主义的，仍然是重视与盟友之间的传统友谊与信任的。这个将体现出来他是如何来看待朋友。那么拜登的讲话呢，他是这么来回应的，他强调了2次，说美国不寻求一场新冷战，或者是一个分裂成僵化集团的世界。然后呢，接下来拜登他就表达得非常的清楚了，他不点名的抨击了中共，说虽然美国不寻求冷战，但是呢，美国将不会放松与中共的竞争，甚至是激烈的竞争。同时呢，要以美国的价值观和实力来引领美国为盟友和朋友挺身而出，要反对那些试图1强凌弱的国家。他还强调说未来是属于那些赋予人民自由呼吸能力的人，而不是那些试图以铁腕威权主义窒息人民的人。那么世界上的威权主义者他们试图要宣布民主时代的终结，但他们错了。那比较巧合的是呢，在下午通过视频来发言的习近平呢，他也没有点名美国，但是呢，他也不断的进行一些影射的攻击。比如说，习近平呢，他就声称说，民主呢不是哪个国家的专利，而是各国人民的权利。近期国际形势的发展再次证明，外部军事干预和所谓的民主改造是贻害无穷。这个呢，当然就是在偷换这个民主定义的同时，专踩了一下拜登在阿富汗那个溃败式撤军的痛脚了，对吧？此外呢，习近平他还声称说，一国的成功并不意味着另一国必然的失败，并且呢，继续的是全力甩锅，说这个病毒来源问题，中方呢将会继续支持和参与全球的科学溯源，反对任何形式的政治操弄等等。其实我们通关拜登和习近平的讲话呢，他们基本上都是在各说各话的。我们可以看到的共同点呢，只有2个，一个呢就是双方都不提冷战，但是都承认有竞争的存在；另一个呢就是双方也都强调说支持多边主义，反对单边主义。那么对于后者呢，美中它虽然都是在这种国际场合有提倡多边主义，但是其实彼此的内涵它是大相径庭的。美国所说的多边呢，它是维持既有世界秩序这个前提之下的民主领导世界的多边，而中共所说的多边呢，它是要打破当前既有的秩序，就是否定美国的领导权之后的那个多边。这个可就不是民主领导世界的多边了，而是民主必须要让位给专政的一种多边。当然习近平呢，他不会这么露骨的公开的说你要给我让位，他只是一种很委婉的表达，诸如国际上的事要大家商量着办，这个世界呢应该要兼容不同形态的文明，彼此之间呢应该要平等，要相互尊重等等等等。
这些话呢，大家听上去啊，他都是说的很好听的、很漂亮的。但是呢，你仔细品一下，他就会发现呢，就是他想要表达的真实意思呢，就只有一个，也就是不能够再由美国说了算了。以后的国际事务呢，必须要大家商量了才能办。但是去跟谁商量呢？去跟比如说像什么津巴布韦啊、索马里啊这一类国家去商量吗？当然是不可能的，对吧？习近平他的真实的意思显然是你们必须得跟我商量，得我也点了头，这事情才可以。这就是说呢，他在这种实质上呢，他要否定美国的领导权，他至少呢要削弱美国的地位，让中美啊在现阶段起码是要平起平坐的，让这个红色集权在国际社会要获得至少是一半的话语权与合法性。至于说中美双方都不提这个冷战呢，这只是一种外交辞令的游戏罢了。我们都知道啊，冷战它在现代史上呢，它其实就象征着世界的分裂、封锁、杀戮、战争，甚至是世界末日，对吧？那个是一个人人都不愿意回去的时代。那么现在谁要是说提倡我们来打冷战，他会非常的政治不正确的。但是呢，在实际上我们可以看到啊，冷战既有的4大特征，它包括意识形态对立、军备竞赛、经贸的脱钩，以及冷战双方组建国家集团来对抗。其实，在当前的美中之间，我们看到它已经全部都有了。双方对抗的这种方式和途径呢，它与冷战相比，只有程度的深浅的不同，并无实质性的差别。所以呢，美国它用战略竞争的这种说法，它其实只不过是换汤不换药而已，就是为了避免授人以柄。我们看到中共现在不就在炮轰新成立的这个3国联盟，就是一种冷战思维吗？大家呢有可能都看到这个新闻了，就说习近平啊，他有承诺将不再新建境外的燃煤发电项目，这个呢是被视为在回应气候变化的合作方面做出了一个比较积极的姿态。也有的说呢，说拜登不提这个冷战呢，他其实也是释放一种善意等等。但是其实啊，这只不过是中共骗取自己口碑的这种国际上的花招而已。一方面呢，在去年中国国内增加的煤电的产能，它基本上就相当于它准备在海外停建的那些煤电的产能，它其实就等于是左手到了右手，朝三暮四呢，它变成了暮四朝三。那么另外一方面呢，习近平他没有提到生效的日期，他也没有说明所涉及到的是否是包含公共融资以及私人的融资，这个只不过就是中共此前无数个从来没有兑现过的那种含糊承诺中的一个而已了。所以我们从这个角度上来看啊，与其说中美双方是在释放善意，其实不如说双方都试图想要控温。什么意思呢？就是把双边关系呢控制在一个相对稳定的温度，控制在一个稳定的区间，避免呢就是持续的降温以后呢发生冰冻啊、破裂啊等等。它的原因就是至少在当前嘛，双方都意识到还没有到要与对方撕破脸摊牌的那个时候。好的，接下来呢，我们要来讨论一下，就是有关武汉病毒所被挖掘出来的又一个最新的猛料了。这个猛料呢，它揭示了武汉病毒所对冠状病毒进行的研究有多么的可怕。而且呢，非常巧合的是，这2天我们看到啊，关于武汉病毒所的相关的新证据突然啊又开始集中的冒出来了。就在昨天，英国的《每日电讯报》他们有报道了这个武汉病毒所进行的一项可怕的研究的文件。这个文件呢，它是被一个叫做 Drastic 的这个组织给挖掘出来的。其实啊，说到这个 Drastic 这个组织呢，可能大多数朋友呢都不太熟悉。这个组织呢，它就是一个全球民间的病毒溯源组织的名称。它是由一些病毒专家、信息专家，甚至是一些技术黑客等等，是各种各样的人才来组成的。他们的使命呢，就是要挖掘出这个中共病毒来源的真相。那么，如今在中共病毒溯源这个领域啊，这个 Drastic 这个组织，它已经是堪称大名鼎鼎、如雷贯耳了。像之前我们有跟大家讨论过的，中共军方用新冠病毒在人源化的小鼠身上去做测试，
以及3篇论文揭露了石正丽的团队是如何从云南的蝙蝠洞里面获取了嫌疑最大的那个致命的病毒，还有包括石正丽和他的学生已经掌握了无痕的修改病毒基因的技术等等，这些猛料啊，全部都是这个团队他给挖出来的。那么这一次呢，这个 Drastic 他挖到的是一份在2018年申请拨款的研究计划书。他提交的时间呢，是在官方认定的第一例中共肺炎病例出现的18个月之前。而这个提交人是谁呢？他就是大家都很熟悉的总部设在美国的那个生态健康联盟的英国动物学家皮特·达萨克。至于说参与该研究计划的人，我想朋友们应该就不难猜到了，他当然就是武汉病毒所的石正丽等等这些人，还有来自美国北卡大学以及美国的地质调查局国家野生动物健康中心的个别的研究人员。那么根据这份文件呢，石正丽和达萨克等人他们是准备要开展至少是4个极其可怕的实验，可以说每一个都让人触目惊心。下面呢，我们就来详细的和大家说一说。第一项研究呢，是石正丽等人他们计划要进入到中国云南那个神秘的蝙蝠洞里面去，然后呢，要在里面去释放包裹了具有新型嵌合 S 蛋白蝙蝠冠状病毒的可以穿透皮肤的纳米粒子和气溶胶。但这段话可能听上去大家觉得它有点拗口，不太好懂，对吧？我们把它说白了，这个意思呢，就是说石正丽等人他们意图要把一种 S 蛋白，也叫做刺突蛋白，把这种 S 蛋白已经是被人工改造过的蝙蝠的冠状病毒，然后把它制作成为极其微小的可以渗透皮肤的这种纳米粒子，还有可以进入到人这个呼吸道的这种气溶胶，然后呢，跑到云南的蝙蝠洞里面去喷洒。那么他为什么要这么做呢？这真的是像有的媒体所说的，这是为了要给蝙蝠来进行免疫，从而防止这个病毒传染给人类吗？显然不是。以当前人类对这个冠状病毒的研究水平其实暂时还达不到那样的一个水准。他们去释放喷洒这种病毒的微颗粒呢，它的目的就是要让某种经过人工处理过的新病毒进入到蝙蝠的体内去，然后呢，在自然的状态下观察其在蝙蝠这种群居动物之中的传播的情况。同时呢，它也要观察这个病毒进入到蝙蝠体内以后，它会产生什么样的反应。我们都知道冠状病毒它其实是一种非常容易变异的病毒。这种加工过的病毒，它进入到蝙蝠体内之后呢，它肯定也会继续的发生变异。然后呢，研究人员就可以通过研究这种变异之后的病毒样本，来进一步的掌握经过了人工干预的病毒它的这种杀伤力、传染性，在进入生物活体以后，它会有怎样的一个变化？比如说它的这种致病力、传播力是增强了呢，还是说减弱了等等。那么可能就会有人呢会有疑问了，就说这个武汉病毒所里面他们不就有人工饲养的很多的蝙蝠吗？那么他为什么不就在研究所里面去做这种测试，他非要跑到那个千里之外的云南蝙蝠洞里面去搞这种事儿呢？这个就涉及到为什么我们说这是非常可怕的研究的原因。大家可以想一想，如果说这种人工处理过的病毒它成功的进入到了蝙蝠的体内，最终使其适应了蝙蝠体内的生化的环境，并且还顺利的繁殖。如此一来呢，石正丽他们就可以反过来宣布说，这样的一个新冠病毒，它是可以在自然界中的野生的蝙蝠群中存在的，而且是可以单独的把它分离出来的。也就是说呢，这种人工病毒，它如果在蝙蝠的体内经过了多少代的繁殖变异，这样的病毒它就只会被视为完全是一个自然来源的。它几乎不可能被发现，它实际上最初的来源是某种经过了人工干预的病毒。所以大家有看到它的可怕之处了吗？也就是说，武汉病毒所他们已经有能力把人工干预过的病毒制作成为纳米级的气溶胶制剂。大家注意这个气溶胶制剂它是什么东西？
这种制剂它其实就可以说是地地道道的生物战剂。我们要从理论上说呢，它在需要的时候啊，它只要派遣那么110来个人员渗透到一些目标国家，悄悄地释放这些气溶胶即可。退一万步说，即便是国际社会全力地进行追查，查来查去呢，它最终也就只会查到蝙蝠洞的那些蝙蝠的身上去。于是呢，一场泼天大祸，它最终只能够以自然来源这4个字结案了事儿。也就是说呢，石正丽、达萨克等人他们要做的这项研究，它实际上可以说就是在针对着如何伪造一次自然来源来进行一种实战性质的测试。这个可以说是一个无比歹毒的计划，就是无论这个计划它最终成功还是没成功，提出这样的想法、制定这样的计划的人，用蛇蝎心肠都不足以来形容。而在中共一手创建的武汉病毒所这样的机构之中啊，很多人其实对这种试验呢，他已经是视为常态的，他们自己都已经意识不到那个邪恶所在了。那么第2项可怕的研究呢，是石正丽他们计划要在蝙蝠的冠状病毒的之中呢，去人工的引入叫做人类特异性的切割位点，其目的呢是要使这个病毒更容易的进入人类的细胞。可能有很多朋友啊都还留有印象，就是当初这个中共病毒首次被进行基因测序的时候，世界上的科学家们就非常的奇怪，就是对这个该病毒在 S 蛋白上面出现了这个叫做茯苓酶切位点是感到了一个极大的困惑。因为这个酶切位点呢，它在其他所有同类的，就是叫做贝塔类的冠状病毒之中都是不存在的，只有中共病毒是独家拥有这个结构。而且呢，正是这个酶切位点这个结构呢，它使得中共病毒具有了远比其他的冠状病毒是强大了很多倍的传染性。那么这个茯苓酶切位点它究竟是怎么来的呢？它一直都是科学界争议极大的焦点之一。我们现在从这份文件来看啊，武汉病毒所的专家们至少在2018年就已经掌握了如何人工的引入这一类酶切位点的技术了。而令人匪夷所思的是呢，这一份拨款申请计划书，它的提交对象呢，居然是美国国防部高级研究计划局，就是英文缩写叫做 DARPA 的。它的申请的金额呢，高达1400万美元。这个报道就强调说川普政府时期的一名成员已经确认了该文件的真实性。那么第3项可怕的研究可以说就更加令人震惊了，就是世卫组织一位不愿意透露姓名的中共肺炎的这个研究员，他就有披露说，这份申请拨款资助的提案之中呢，它还包括了一个把中东呼吸综合征，就是英文缩写，我们把它叫做 MERS 的，就是这种病毒要把它加强为一个更加致命病毒的计划。这个报道就说呢，他们正在制造具有更强传染性的嵌合的 MERS 病毒。我们都知道这个 MERS 病毒它是在2017年在中东地区爆发的，它的这个元凶呢也是属于冠状病毒一个大家族的其中的一员了。这个病毒它的致死率就高了很多，它高达36%左右，这个要比当前我们看到中共病毒在全球的平均死亡率只有2%左右，是要高出了足足18倍。那么也就是说呢，如果说通过类似武汉病毒所已经掌握并且已经测试过的那种技术的手段，它可以使这个 MERS 病毒获得了如同中共病毒一样的传播力，同时呢，它又保持着它的那种很高的致病力。那么这种大流行病可以说它基本就会意味着是世界末日的到来了。在这个达萨克的申请书里面提到的第4项研究，是要把这种高致病性的天然的冠状病毒的毒株与更具有传染性的但是致病性比较低的毒株去进行一个混合杂交的这么一个计划。其实这个计划它同样是为了要想获得一个高致病性兼高传染性的一个2合1的剧毒的毒株。至于说中共它想要用这个毒株来做什么呢？当然大家都可以自己去猜想了。
正是因为有看到了这些研究的可怕之处，所以美国国防部这个高级研究计划局，也就是这个 DARPA 嘛，他们就拒绝了这个拨款的申请。理由就是说，达萨克领导申请的项目呢，有可能使当地的社区处于危险之中。该机构并且警告说，达萨克团队没有正确考虑病毒的功能增益试验，或者是通过空气来释放病毒颗粒的危险性。但是，是不是说这个武汉病毒所因此它就无法进行这个试验了呢？答案当然是否定的。伦敦大学一个肿瘤学的教授叫做安格斯·达格利什的，他就直接的指出说，即便没有这笔资金，那么这项研究也是可以继续进行的。事实上，我们可以看到，达萨克呢，它并非只是向一家美国的机构有申请了拨款的资助。此前已经有大量的报道，早就已经证实过了，就是美国国立卫生研究院，英文缩写叫做 NIH 的这家机构呢，他们在2014年到2019年的这5年之间，通过对达萨克的这个生态健康联盟的一个拨款，已经资助了这个武汉病毒所至少是60万美元的资金，就是用于专项的研究蝙蝠的冠状病毒。那么大家可以看到吗？这个时间段，它显然是覆盖了达萨克向国防部的相关机构去申请拨款的那个2018年，对吧？所以呢，现在我想就应该轮到达萨克或者说是石正丽等人，他们出面要来回答一下，做这些研究的目的是什么？各自他们都进行到了一种什么样的程度，以及是否还有其他的我们不知道的极度危险的研究的存在等等，这些极其重要的问题了。这一天呢，我相信他们迟早是要面对的。好的，今天呢我们就聊到这里了，谢谢各位的观看，我们下次再见。